温迪很快就看明白了，九九的资历最老，他的领地在桌面，在柜顶，在墙头。总之，他需要随时保持俯瞰的姿势，这是地位的象征。千岁是九九的小跟班，有一种我知道大哥很高冷，但我就是想逗你玩的坚持。至于自己，只要把握眼前，做一个认真的吃货就好。但抱着一根喷香的狗咬胶，怎么可能做到独善其身呢？千岁第一个不乐意。想吃独食，也得先问问姐姐的意见吧。就连主人都在忙着拍视频，丝毫不考虑自己的感受，那就只能靠自己了。为了缓解食物纠纷，主人给了温迪一根新药胶。这下，千岁真的生气了。千岁也许觉得温迪得到的一定比自己的好，不然主人为什么要屡次阻挠自己去正当争取？可以啊，千岁不吃醋的，他也不会抢东西吃。是吗？天下真有如此心大的小狗子吗？千岁要的不是狗咬胶，而是愿意给他狗咬胶的一颗心。现在，这颗心已经被新来的狗蒙蔽了。嘿嘿，温迪，温迪，看温迪，温迪，你认识吗？这个镜子里的谁？你看到了吗？奶里奶气，奶里奶气的呢。既然你的心被他夺走了，我只能送你一坨翔了。